我们刚刚讲的直线跟平面的关系，那要找那个关系式的话，就是刚刚老师所讲的，可能直线在平面上面，可能直线跟我的平面是平行的。第三个就是我的直线跟我的平面会交于一个点。那我们刚刚的判断方式就是找一下直线的方程式跟平面方程式去解联立，看它们有没有交点，还是无解，还是有无限多组解，来决定它们的关系式。好，第二个，我们要介绍直线跟直线的关系。那一般我们给你两条直线的话，这两条直线我们可能会产生三种关系。第一个，这两个直线呢互相平行，或者是这两个直线互相重合。还有第三种情况，就是我们所讲的歪斜。好，两个直线如果互为歪斜线的话，可是这两个直线有没有交点？没有交点。可是我们讲平行的时候，它也是怎么样？没有交点的。所以在这边，我如果要真正去判断的话，一般我们会去找它们的直线方程式的方向向量。所以假设 L1、L2 给你方向向量。好，我们把它叫做小写的 L1、小写的 L2， 则几种情况。第一种情况 ，L1 如果平行 L2， 两个方向向量互相平行的话，那我可以讲，我这两个直线 L1、L2 可能方向向量平行，或者是方向向量相等的话，那这两个直线方式呢，它们可能也是互相平行的，或者是怎么样重合。当然平行的话有可能嘛，那重合的话呢，表示这两个直线是重叠在一起。那我怎么决定它们是平行还是重合？如果方向向是平行或者是一样的话，那我要决定到底是重合还是平行的时候，我就可以把 L1 或 L2 上面的点呢，把它带到另外一个方式里面去。如果符合条件的话，表示两个方向向量一样或者是平行，而点 L1 的点又在 L2 上面，那表示它们就是会重合的。可是如果这两个方向向量是平行的，我把 L1 的点带到 L2 里面去，发现呢它不合，那表示 L1 的点不会在 L2 上面，那表示它们就是怎样平行的。所以现在老师跟各位讲，就是说你今天解一个题目的时候的观念想法是什么？那剩下就是你的计算。所以如果我在讲课的时候，你继续在讲话的话，你最后在抄题目的时候，你不晓得我为什么要这样子去解。所有的一个解题的过程或者是概念呢，其实最重要是在概念的地方。在讲空间向量或者讲直线方式、平面方式，我觉得在每一个学理里面，同学在学会产生最大误解的地方就是，老师我看完题目我不知道怎么做。那所以我们在讲每一个概念的时候，你要听清楚，我为什么要这样去解。每解一个题目，老师都有解释的哈。所以你不是只是把那个解题的过程写下来，你不知道原因的话，今天题目一变化，你就不知道怎么去解。所以我们上一个单元只讲一个概念，这个也是讲一个概念。好，这是第一种情况。那第二种情况呢？如果 L1 不平行 ，L2 好，我们这样子写了哈。L1 的向量跟 L2 的向量呢不平行，那可能怎么样呢？L1、L2 交一个点，方向向量不一样，所以它可能交一个点。还有这是第一种情况，还有第二种情况 ，L1、L2 呢歪斜，有可能会歪斜。那歪斜线的话，我们就要找歪斜线的距离。那这里怎么判断呢？等一下呢，我们如果有看到类似的题目的时候，我们再做说明跟讲解。所以在这边老师要请各位去记住说，我们今天在讲两条直线的关系的话，那可能平行，可能重合，可能歪斜。当然这边我们补充还有可能交一个点，对不对？可能平行、重合、歪斜或者是相交了啊。有这几种情况，当然重合跟相交也都是属于有交点的部分。那你在解的过程里面，直线方式的话，那我们就看方向向量跟直线上面的点。那上一个单元我们讲的是平面跟直线的话，当然就是看法向量跟方向向的关系。所以你只要记住这些概念，而后你看到题目，不管它怎么去做变化，你的解题的方向你都不会改变。两个直线关系，我就找方向向来比；平面跟直线，我就找方向向量跟法向量来比。好，这是我们要讲的概念哈。好，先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